往鱼缸里放了几条疯狂小螃蟹，没想到比吸尘器还能吸，比大胃王还能吃，一晚上就还你一个清澈见底的空气缸。这就是号称超级清洁工的辣椒蟹。别看个头迷你，死鱼、残渣、绿藻，它全能吃得下，养几只不用换水，鱼缸也能干干净净。关键它基本不生病，繁殖力超强，一窝接一窝，养着养着你都能当蟹老板了。快去小黄车雇几只，让你鱼缸天天干净吧。